衣服我收拾好了，书你熟悉，你收拾吧，我先出去了、哎。我们说好天长地久，却终要走散。等到慢慢放下抵抗，任时光流转，不曾想爱情不是历经磨难,难。哎，我爸哎我爸说他他他今天晚上不回来吃饭了。知道了。 让我看。啊，没事没事没事，我先出去了，不让孩子误会了。出去。哦。这样更误会了。啊、记得带上秦晓楠的户口本，登记用。 在床上待着，我跟阿姨有话说。哦。他没有户口本。没有。他的户口一直在他妈那儿。离婚后，他妈一直希望小南过去跟他。 虽然法院判了，但这俩人过户一直拖拖拉拉的。秦明宇也忙，一直没有时间去办。那怎么办啊？有护照吗？办过。那先把护照给我，先飞北京再说。但是上学需要户口的原件和复印件，学校需要看。这个月再想想办法。 这小孩儿挺可怜的。护照。 过年后，我回北京。差不多了，进去。陆叔叔，再见。行了，又不是不见。了。那我们先走了。 你总算回来了，你怎么不告诉我、啊？我去接你啊！我看看啊。哎呦，当年的校草还是那么帅啊！去你的，走走走，回家。哎，我晚上给你订了咱们家旁边最大的饭店，给你接风洗尘。我来不及和你吃饭了，我妈生病了，我回来拿几件换洗的衣服就得去医院。啊,啊，阿阿姨病了。 哎呦，这是我不好，我前段时间一直跟外头跑生意，没去你家看咱妈。我，哎，孟小强，哎，我晚上订的桌上给我取消啊。啊、哎，我有事不去了。我弟在我这儿给小南办学校。啊、行。你户口本和出生证明拿到没有？你放心吧，改天我一定过去。 我还没拿到，抱歉，我尽快。还没有。那后补吧，反正定下来了，我拿脸面先给你拖着喽。谢了。啊，你怎么回事？姐当初帮我们拉了多少善款去山区？要是没有姐，你能认识这么多好学校、啊？还脸面？里面不都是姐给你的？是。别理他，姐。 那个后续还需要办什么手续？你就列个单子给我。我趁寒假办了，明天给你。好。我去的吧，叔叔。嗯。真乖。你说你去北边散心，没一个星期就带回来个没见过面的小孩，给人解决读书问题不说，常住地址都填自己家。 姐，要不是你是个女的，咱基本能力没法满足，我真以为这小孩是你留在外面的私生子呢。你别说，还真像，是吧？<laughs> 晚上一起吃饭吧，我订个餐厅。哎，别了，姐，嗯、老让你破费。我想带小孩开个荤，不行啊？去把羽绒服拿下来，我给你买的那件。哦。那这样吧，我们先下楼开车。好，楼下见。嗯 着，好，走。帮你拿好。好够不够？我这儿带着呢。够。 妥了。对着手机笑不像你啊，齐宁的美女。帮我看着我爸，我去交费。我爸说，时候出任务可拼命了，带队抓人，抓了两天两夜，翻了五座雪山，警犬的爪子上都是血，还在追。 后来追到了，啊，没有陆叔叔抓不回来的人。还有一回，他们出任务，去海拔五千多米的生命禁区，徒步走了十几公里，往出背缺氧昏迷的老乡。回来老乡没事，队里有人高原反应，差点就不行了。 不认识的校友，还真是校友。我还以为是借口呢。他最开始叫陆晨，后来改名字加了一个言，知道吗？难怪呢。难怪什么？那天在停车场，教失的陆晨，我还有点奇怪。 我们虽然是同校，但是一开始我也没见过他，就老听说高三有个叫陆晨的，长得特别帅。后来呢？大人的事不许追问。哦。小小。 这是我表哥陆晨，陆延辰。哦，对，后来上学的时候碰到重名就改了，不过家里人都还叫他陆晨。笑什么？新品下一杆，我全收了。我看选、嗯。 我们打赌呢，谁赢了谁请喝水。<laughs> 穿这么多，不会中暑吗？陈哥，这是孟小山的妹妹，我小姨子，归小。 收球，下一局我来。你这人还没杆高呢，过来看着吧。哎呀，你不是都包场了吗？又没外人，我打着玩。对啊，反正都包了一下午，你就让他玩呗。我出去拿个水啊。哥，你去哪儿啊？我陪你打一局。 你这坐一下午了，终于有心情活动活动了。我打不过你，我用左手，规则是谁先轻抬谁赢。这么一说，倒是胜率很大。 上了还能不嫌让你太窍可不可以见到你让心跳继续一百一砰砰砰闹心哦、oh, 你还没有起没看到我发的信息有没有人告诉你我很想你 相信你不是陈哥，别这么欺负我们家归小呀、啊！是啊，今天孟小山过生日，你欺负人家妹妹算什么？就是啊，陈哥，让也不对呀，让也，都左手了还让？你干脆让归小直接拿手扔袋里得了。

烫死了，忘了停在阴凉处了。碰 <laughs> 屁股了。哎，陈哥。陈哥走了。嗯。 刘晓，学校门口等你啊！今儿我姑过生日啊，嗯，那我需要买礼物吗？你可得了吧你！咱班哪个同学过生日，你都给人家买毛绒玩具，<laughs> 那精品屋都给你掏空了。孟姐说了，让你空手去。好，那你等我，我去交卷子。嗯。海东生日，他一定在。 陈哥家厂子，但客人一般不来这儿，动修得去门店。陈哥。 哎，来了来了！放下，下！哎，我介绍一下啊，这些呢都是我的老同学啊。这个呢是孟小山的妹妹，叫归晓。这是我弟海剑锋，啊，都自己人。为什么又太冷了？穿着吧。哦。哎、啊，你们几个还在上高中呢，可不能喝酒啊。 放心吧，不让他们喝。这应该是他住的地方。这是不是海尖峰好朋友啊？不不不不不，不是不是，这是我姐，我姐。这臭小子可比不上龟小。我说认真的，我这妹妹成绩一流，又是体特生和校合唱团的，绝对是各科老师的心头肉。学霸呀、啊，可以啊。 菜够不够？不够，这个醋溜拌菜还想吃，再来一个。<laughs> 尝尝，尝尝。我呀，陈哥，你这手艺太可以了。那当然了。哎、不着急回去吧，我现在过生日，好不容易大家聚一次，啊、要不然不敢耽误你学习的时间。不着急，今天星期五。啊、行，那就好。尝尝吧，陆晨手艺可好了。嗯。